今天我要给李总做一个沉浸式护肤，给他准备的货色美好吗？我是五号技师，叫我阿飞。少先给他去角质，开始了，按摩一下。你看这些老废角质，洁面，很享受的样子呢。先做一款贵妇级的补水面膜，给它搅拌在一起，再往脸上扒拉扒拉，等待15分钟，给它按摩放松一下。我这手法专业吧？时间到了，撕下来，擦干净哦。试完穿。这个脸一颗还不够呢，用仪器再提拉一下，一滑，按摩吸收了。最后一步，看牢。戴上面具，像个机器人哦。时间到了。哇，刚才化身了超级英雄。今天舒服吗？还可以，希望天天都有。你想得美。